仔日绝对要替师傅来清理门户。来，看招！安怎？我甲你讲，你绝对毋是我的对手。我得敢伫我面头前来唱秋，你会知影哦，这是你的师姐哦，你足残忍的，你也敢对伊下毒手哈？师姐，我无这种违背师傅的师姐。照你的口气，甲你听起来，袂输敢人讲恁师傅是足伟大，你会知影，恁师傅是一个妖怪呢。臭道士，你这是妖怪了！自从恁八仙出现了，不但破坏阮师傅的好代志，而且佫伤了阮兄妹的感情。你实在该死！今仔日我绝对要你好看，不得不咧。陛下，如同比伊安尼，是甲咱斗相共，你知无？免多加讲话啦！来，看招！叫你莫走，你搁走，你搁走啊，你搁走啊！韩商主，你实在有够好大胆的，你也敢撞入来阮的乌龙洞，踮遮咧乌白来，你分明是要来遮找死哦！我看是你要出来赴死。啊，你佫死鸭耳喙皮呢？你唔通袂记哩哦！即马你规身躯是拢总是蛇毒，你佫再活无偌久啊？安怎？你敢也想讲要甲我拼心？歹势，即边的拢医好啊！若讲到这医好的代志，姊啊，要感谢你哦。若毋是你的喙齿吼，摕来甲磨成药粉，食落去，我今仔日也无可能伫遮咧。喙齿。对。好啦，就算讲你的身体拢好啊，今仔日我犹原要将你收拾单掉。看是谁收拾谁。我是谁甲好伊？你睇啊，韩总主管应付我。是。啊，大王，安尼你毋着这一切歹代志，毋着拢你一手造成的？是，搁是安怎是？韩总主，想袂到你的胆量搁有够嘛，家己真个敢来我的乌龙洞啊！我佩服你。歹势，毋是干那我一个人尔，还阁有阮大个显少年嘛来啊。韩总理，啊伊个人呢？伊即马负责咧救人，啊若我负责来对付恁。哦，想袂到恁搁真够分配工课嘛吼。一人负责一项，代志毋才会圆满。我感觉恁想法也伤过天真咯。虽然恁八仙每一个人功夫拢真好，也毋过我乌龙也毋是好掠的。我恐惊即摆呢，恁来遮会互你失望哦。大王就是大王吼，讲话遮尔顶斗，无像恁遐多儿多孙安尼，大家都安尼讲话刺牙牙。你的个性我介意，但是毋知你的功夫是生到啥款。试看卖者，来。救我！救你无看本大爷写阳寿，你画甲哪有画，别人咧插你啦！你还阁甲我讲，你有够无意思呢！我家己食，家己啉，无你嘛传一凉的，还是讲哦传迄个滋鸡的哦，我小安尼吞一巴肚咧。啊，你安尼叫才烦人哦！我要来甲你讲。借问啊，啊无你的意思是讲叫我传一下较澎湃酒菜来互你食啊？啊，对，啊，迄牛排吼上好，来烧较熟，哈，啊是讲要用吹吹熟，我紧吼，迄八分熟上拄好啦。啊，点的，水面的，我来讲哦，你莫伤过炒哦，你若伤过炒哦，我等下叫这两只细只先甲你夹。哎呦，我唔敢啦，我怕。怕吼，知影惊就好，点，知无？喂，大姐我啊！
先啊，我先来遮啊，要救人啊！救人？我老大来，大啊，我伫遮啦，老大啊，大啊，快紧来啊！喂，那是安怎？要安怎？安怎？小心应付。你敢有安怎通去应付？哇，大哥啊，那个是你啦！哎，你搁叫我大哭，嘿，你有够无大无小呢？我叫做汉中义，我英文名叫黑佐尼。安那，我跟你讲哦，看到你是要乖乖投降，还是要来我葫芦来受死啊？啊，互你家己选。互我家己选，我要选你的命。你若要救伊，爱经过我一关。哎呀，你这边不过，好来啊！别动！别动！哎，危险！你选，好大摆走！哎呦，我是要甲先拼，我什么人？汉中义呢？哎，你才好命啊！你我来甲人附家呢，寒流十几，你安尼住在遮，还佫有包仔人好食，哦，你才有够享受啊！是安怎？老大，你都唔知我伫遮，哦，你若搁较慢来吼，我无通食，啊有通食，还要叫用包甲惊死，你知无？啊，你先都爱甲我配水暖。我都甘太久了。哦，我甲你讲，好，赶紧甲我转来食解药，啊若无哦，你性命难保啦！我去带我想不到你这起的安尼遮厉害。即摆你敢知影我的厉害啊？已经收完咯，我要收拾你的性命！但是我带我，啊，先，吴家辉，你看，你所做好代志，人就走去啊！我大雄啊，但是我啦，人才吼叫汉中义救去啊！可恶！哈？小等下，刘大飞，我请你手下留情好无？参像这尾白蛇，死到临头啊，还阁未反悔，老伊必有后患。真的是啊！但参像这款的无血无目屎哦，你也免靠甲伊伤心啦，对无？而且你这一遍吼，帮助阮八仙吼，啊来这个所在，将恁这个抓困难的事会当走灭了后，我绝对会禀报玉皇大帝，甲你将功补罪，重轻发落，吼。民哥，上主啊，你先啊，民哥，我去哦，迄个小怕受伤。相思啊，你要紧无？感觉安怎？加好真济啊，好你加赞。老大，多谢你。免说多谢啦。迄算起来哦，你的这内伤哦，算还佫轻啦。迄要若讲哦，受伤较重的哦，我都正经找12、5无你冤哦。拢是迄个乌龙用迄个卑鄙的手段，无我才袂来受伤呢。啊，你好啊啦，汉上主啊，莫拄啊转啦。咱都无迄个办法通甲人拼，咱就讲无迄个办法通甲人拼。你佫坦白讲出来，也无人会甲你笑啊啦，对无？啊，你就讲无爱共笑，啊，你佫咧共笑。好啦好啦，炳哥啊，莫安尼啦，咱相处哦，伊就讲真艰苦啊，你讲我咧甲笑哦。还是讲哦，迄乌龙啊真厉害呢，含相思你也毋是伊的对手。这边哦，是我伤过轻敌。若是佫有我拄着一摆迄个乌龙吼，我绝对袂输的啦。好啊啦，你实在是有影真爱做。
韩上主啊，我甲你讲啦，哎，毋免讲迄气话啦。等你的伤哦，安尼骨发较好淡薄的时阵啦，咱再来去找一只大王算账，替你报仇，安尼嘛好啊。啊是哥哥你较熟。我若知影讲恁两个这么两讲吼，入去我都通甲伊收拾，搁去大倒出来哦，我都家己入去，随尾啊随尾，甲因剁起来就好啊。哎呦，当兵啊，你毋通看即个大王的武功看无起呢，确实伊的武功听讲袂歹哦，尤其哦最近佫练一个什么哦，九弦大法。我如当兵伫咧收妖，才无咧惊迄什么九弦大法，还是十弦大法。反正我若来去哦，恁看，参像迄尾白蛇，都是最好的证明啦。哎呦，啊打迄细尾你话，你有才调，你就对有大只，见挑落去挑迄细尾仔来食。韩上主啊，今日的口气袂输，敢若讲我无法度通对付因嘞。好，我为着要证明互你看，即阵我就来找迄尾蛇王车拼。等下啦，炳哥，你慢慢小心。你有听讲啊，团结力量大，要去大家做阵来去，人吼毋甘你去受死啦。啊，我无啦，人是讲吼，毋甘你家一个遐尼忝啦。啊，嘛较差不多。喂，哎，有人咧敲电话？毋是啦，你有感觉无？咱徛遐久啊，安奈拢无看伊要饲你死啊？哎呦，哦，迄尾青的士哦，已经伫咧山骹遐吼，伫咧料理迄尾白蛇的尸体。哦，人伫咧讲啊，讲即个仙饼死到地天咯。即个仙啊，一定是真勇的，但是啥知影讲即个仙啊，拢摒死这妖怪。伊安尼一个摒死无大紧哦，哈哈，走有利的有活命啦。伊若走袂利的，哇，代志就歹办啦。明仔载你甲看，精彩的节目继续刷落去。